欧洲直升机公司 Eurocopter 最新发表的革命性直升机 X34方缓缓起飞。这款半飞机型直升机最吸睛的地方就是多了2个短短的飞机翼，而且转翼的顶端还各装有旋转起来貌似风火轮的螺旋桨。2副螺旋桨提供的前进动力，加上机顶的无桨叶旋翼和新增的涡轮轴发动机，让 X34方能够跟普通直升机一样悬停和升降，却可以飙到时速400公里，速度比一般直升机快50%，同时节约20%到25%。HQ stands for High Speed Long Range Hybrid Helicopter。欧洲直升机公司从2008年1月开始研发，从提出概念到试飞的时间不到3年，而且期间对这款新型混合式直升机一直保密到家，连研发成本和市场潜力都拒绝透露。高速高性能直升机是直升机制造商未来的潜在盈利产品。2个星期前，竞争对手希克斯基才发表了时速可以高达463公里的 X2 直升机。2家厂商的新产品不仅名字雷同，就连发表新品的时间也相当接近，较劲意味十足。